Hello，我们正经情感 UP 又来了，没想着没啊。虽然上海降温真的很厉害，然后看一看时间，居然已经11月了，冬天真的来了。这里面有一种感觉，一到冬天我就想看那种浪漫的爱情电影，比如说《真爱至上》，还有什么鬼怪，就是属于这种每年圣诞节都必刷的电影和电视剧。因为冬天实在是太适合谈恋爱了，就没有春天的躁动，也没有夏天那种黏腻和秋天的干燥，就很适合两个人一起穿着厚袜子躺在沙发上。话说人类真的是很奇怪的生物，没有进化出厚厚的皮毛来保暖，所以就只能靠拥抱取暖。趁今年第一场雪还没有下，赶紧来跟我学一学冬天情侣取暖小技巧。首先我要跟各位女孩子明确一下，什么是男朋友。冬天他们就是可移动人形扛摔的充电宝，暖手宝，还不用充电的那种。但是女生又是什么呢？女生就是一到冬天就双脚冰冷赖床不起的小怪物。想象一下，一边走在街上，一边把冰凉的小手揣进男朋友的兜里，这种感觉是不是很妙呢？直接变成他的小拖油瓶。相信我，没有男生可以抵抗女生突然把手伸进自己兜里抓着自己的手取暖。这种呢，比起明目张胆的牵手，更像一种隐秘的依赖，就像一只小猫咪突然撞进了怀里。至于男生们，用你们的大手抓住女生的小拳头，感受两个人的体温慢慢变成一致，这种感觉真的太上头。冬天的室外其实是特别冷的，尤其是南方，因为冷风会夹带着一些小雨，所以不要放过任何一切利用你男朋友的机会。如果你有一个的话。类似于在室外走出的间隙，就要狠狠地抱住他。这种时候呢，隔着衣服抱是没有用的，一定要脱掉手套，把手放到他的外套、毛衣，甚至是里面，把脸贴他的胸膛上，狠狠地吸他的阳气。别说是我说的，冬天的男孩子真的是太好了，暖乎乎又软绵绵，和他拥抱的时候，还能一不小心就紧到他小迷乱中的心跳。话说这时候他除了抱着你，还会有别的想法吗？最后还有一招特别适合稳定期的情侣感情升温，那就是睡觉的时候让你男朋友从背后抱着你。这简直是冬季情侣睡觉的最佳姿势，没有一个女生能够抵抗这个姿势。在英语里面，背后躺着拥抱的姿势就是 spoon， 就好像是勺子一样，两个人身体紧紧地贴着对方，光是想想就觉得妙不可言。想象着在下雨的夜晚，壁炉里面烧着炉火，木材传来轻微的噼啪声，这时候他的手缓慢从背后抱起你，你的脊背贴着他的胸膛，他的下巴轻轻地靠着你的肩窝，温热的鼻息就打在耳边，暖暖的温热的。这必须是冬天限定的拥抱姿势，夏天会觉得热，但是在下雪的夜晚就一切都刚刚好啊。冬天实在是太适合谈恋爱了，快点给自己找个男朋友。男生的体温啊，说在听我讲这些的时候，你们心里是不是想那个人？如果是的话，恭喜你在冬天来之前，你也有了你最想拥抱的人。冬天就要到了，一年就要结束了，你还不敢找那个迟疑了一整个春夏不敢告白的人吗？现在还来得及谈一场冬季小冬恋爱。冬天呢，本来是最残酷的季节，但是单身狗们因为相爱却互相有温度。如果你也有关于冬天的浪漫瞬间想分享，记得弹幕告诉我。我是奈言，一个正经的情感博主，吃饱饭，好好爱，冬天快乐，拜拜。